一群水牛正在湖边喝水，然而这一幕刚好被一旁的雄狮看到，于是他躲在了一棵枯树旁边见机行事。而水牛对于眼前的危险毫无察觉，正缓缓地向雄狮一步一步靠近。当水牛离他距离足够近的时候，雄狮突然飞身杀了出来。惊慌失措的水牛群连忙撒腿就跑，但还是有一头跑得慢的水牛被雄狮捉住，在强大的咬合力下，不一会儿，呼吸困难的水牛就被雄狮快乐地送回了老家。随后，雄狮便叫来了好兄弟享用美餐。得知小弟被雄狮杀害后，牛老大立马带着一群牛老二赶了过来，挥动大军将狮子团团围住。狮子虽然是草原之王，但面对上百头膘肥体壮的发怒水牛，他们顿时不寒而栗，吓得纷纷撤退。然而还有一只胆大不要命的雄狮，说什么都不肯放弃到嘴的美餐。好家伙，直接就被牛角顶飞了好几米。即使如此，水牛仍不能平息心中的怒火，他们继续用牛角不停地攻击着狮子，似乎要把这辈子的怨气全部撒在雄狮身上。看来水牛团结起来还真没狮子傻事。